简单来说，上期的料理太过好吃，我破天荒的居然没拍过瘾，所以我们今天继续压榨微波炉。锅巴粉丝这些小儿科已经不够看了，我要探索更多的可能。还是7个想不到微波炉就能做的神奇料理，打工人福音，馋老板必备，让办公室做饭从此成为可能。上期的锅巴都试了吧？差不多的原理，我还能做更酷炫的。将一片芝士放在油纸上防粘，中高火定1到1分半，直到水分完全榨干。看，轻松搞定薄脆芝士小饼干，随便撒点白糖，奶香奶香的就超级好吃。不爱吃甜也没有关系，一样的做法换成千叶豆腐同样行得通。千叶豆腐切厚片，最高火9到10分钟，就能得到一盘白胖胖的巨型虾片。撒椒盐，撒干碟，撒海苔碎，想撒什么撒什么。一口塑料渣的蓬松口感，配上小酒，那就是完美的电影之夜。既然开了胃，继续搞点下饭菜吃吃。我心目中永远的王者擂辣椒皮蛋，茄子、辣椒、西红柿清洗干净，选个大碗全塞进去，封上保鲜膜，戳点排气孔，高火叮上8分钟，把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全部烤软。出锅后挖出茄子肉，辣椒丝细条，西红柿搅碎，再将2个皮蛋一起切成小块，调味加盐、醋、酱油、味精、香油和生蒜末，全部搅匀。这道颜值超鬼、味道超神的擂辣椒皮蛋就做好了。吃这道菜一定要准备宽饭，只要辣椒撞上的皮蛋，今天1粒米都别想跑。酸辣微甜，巨水润，夸夸几口饭碗就见了底，不愧是我心目中下饭菜的第1名。我就喜欢这种稀里糊涂乱叮几下就能成菜的手残料理，随便切点土豆、西红柿、洋葱、胡萝卜、蘑菇之类的蔬菜兑碗里，再挤点虾滑补充蛋白质，备菜的部分就完成了。调味也很无脑，一大块的咖喱和黄油，挤点番茄酱和酱油，再添半碗水，封上保鲜膜，高火10分钟。期间记得取出搅拌一次，把咖喱块均匀化开，这道超浓郁的奶香杂蔬咖喱就完成了。洋葱番茄的汁水非常充足，放再多咖喱也能做到浓郁不糊嘴，拌饭口感丝滑。而且黄油效果惊人，奶香奶香的油脂感把速成的超商咖喱拔到了大师水准，是我本期最推荐的料理。如果以上这些都觉得不过瘾，非要重油重辣也没问题。先来叮个辣油，蒜泥、辣椒粉、花椒粉、芝麻，加油拌拌匀，高火先叮1分钟。就用这个红油打底，加酱油、蚝油调出咸味，选盒嫩豆腐快成大片舀进去，再捏点午餐肉碎碎，平替一下炒肉末，盖好盖子，高火4分钟。出锅撒上花椒面和香葱，是不是就有种麻婆豆腐的即视感？热气腾腾的米饭上来一勺嫩到打颤的豆腐，浸着椒麻蒜香红油，一口惊艳，2口满足，3口饭不够，我就应该抱着电饭锅直接啃，多余把它盛出来。我现在多少有点自信爆棚，感觉年夜饭用微波炉搞定也不是不可能。比如经典的蒜蓉粉丝虾，首先多剥点蒜和小米辣一起打成蓉，加点盐，再倒油腌过去，高火加热1分半，蒜香味就很浓郁了。纤维物质不耐热，放凉之后再加味精或者鸡汁调味。搞定了酱料，下面的事情就很简单了。泡好的粉丝打底，摆上大虾，再盖一层蒜蓉酱，用保鲜膜封好，送进微波炉，高火最后4分钟。年夜饭常客蒜蓉粉丝虾就做好了。这道我就不推荐办公室动手了，因为蒜香确实有点浓郁，味道就是纯粹的咸鲜油香，配上粉丝和大虾特别清爽。一碗有菜有主食，尤其适合苦逼了一天吸干了精气神的打工人们。只要油脂丰富的食材都是微波炉的好朋友，特定情况下甚至可以替代油炸。取一把花生，泡水打湿下表面，沥干之后加油和盐，搅拌均匀，高火叮上3分钟，就和现炸的一模一样。平时空口当个小零食就非常棒，但和酸辣粉那更是绝配。还是红油的做法，蒜泥、辣椒面、芝麻，来点油，高火叮1分钟，加酱油、陈醋、盐、味精和清水调出汤底。火锅宽粉不用泡，直接放进去，再来2块午餐肉，高火6到7分钟叮到全熟。最后把之前准备好的脆花生、香菜、小米辣摆上，家庭版光速酸辣粉搞定。快看这个红油，满满的芝麻和花生，这才是宵夜该有的罪恶嘛！酸酸辣辣，超多蒜泥，什么馋虫那都得憋回去，半夜悄咪咪来一碗，做梦都得香3分。最后参考上期大家的推荐，我也来试试微波炉版的烤鸡翅。准备腌料：大蒜、辣椒粉、五香、孜然、酱油、蚝油、蜂蜜和半个橙子的橙汁和鸡翅搅拌均匀。如果这串咒语记得实在费劲，也可以用现成的奥尔良腌料或者盐焗粉，
最少半小时，让鸡翅腌制入味，就可以铺在油纸上准备开丁了。高火焖面3分钟，这道沉香烤翅就可以出炉了。可以看到表皮在蜂蜜的作用下染上了非常诱人的焦糖色，一口下去汁水相当充盈，浓烈的香料里还透出了柑橘的小清新。表皮虽然不脆，但柔软度同样优秀，感谢大家的安利。2期14道料理之后，可以说我已经彻底爱上了微波炉，还没有一个厨具让我这样省钱过，快速、方便、省钱。曾经只会用它加热的我，简直是暴殄天物。给我点时间，这个系列值得我继续深挖。最后，担心今年大家除夕太忙，在这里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。我是陪你炸厨房的小胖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